醒了，醒了。正在检测新宿主江北。我江北是强行修炼功法才昏迷的，我的身份就是个废柴。现在有了系统，可以改变命运了。你的怒气加的也太少了，什么时候才能升级啊？让别人对你更加生气。爹，开门开门，别睡了。臭小子，没完没了是吧？这个逆子，今日就替江万贯好好管教管教他这不争气的儿子。爹，你给我过来。少爷。公子还请自重。我宣布，今天你就是我的心动拳手。